众所周知，好的声音设计能让你在使用的时候感到心情愉悦，差的音效能让你以为回到了上个世纪。最近我们刚提的小米速七，在我体验过后，也觉得它的声音设计听起来非常好听。这个声音也太好听了吧！让我一听就觉得这是一个很高级的声音。所以它好听在哪里？就挺好听的，就是。那今天我找到我的朋友Cashmere Studio 的卡卡老师，也听过的不少明星都在他们的工作室中录音过，他自己也是一个资深的声音系统工程师，所以虽然我说不上来速七在这方面的好，但是他一定能给我一些不一样的答案。所以你现在听下来觉得这辆车声音怎么样？我觉得还是要开一下才有感觉吧。好恐怖啊！就是你升彩的时候，它那个声音是非常快速的有放大的。对，它是另外一种声音。哦，是另外一种声音吗？是另外一种声音。因为雷军他自己说的是106轨，一个轨道就是一层嘛。对，不一定每一个层次你都会用上。比如说你在正常开的时候，你会有一个稳定的声音嘛，但是你踩个刹车的时候，马上会有个减速的声音。很多车机会把原来那个声音就截断掉，就直接我开始，你看我踩刹车，我就是刹车的声音，但是它有一定连续性在，它有连续性的，它是叠层在一起的。OK， 现在你开完了，现在可以多聊几句了吧？说实话，我真的没有开得很尽兴，踩到一半我就已经很害怕了，好恐怖哦！就是这个声音是吗？对，还是偏向一些科技感的设计。这些声音都很利落，它挂档，我觉得这个声音还是蛮可爱的。就是跟你之前听过的其他的车的那种声音，你感觉上有什么不一样？首先，很多油车根本就没有这个声音。对吧？对我来说了，我是很需要有一个反馈的，哪怕是比如说你是机械的触感是一种反馈，那这种声音也是一种反馈。那我觉得这个跟手机也有点像。你像手机以前它其实没有什么震动马达这种东西，但是呢，就是它后来发现有这个线性马达这个东西之后，它可以把这个反馈的感官去做到另一个维度，就是从听觉做到那个触觉。那其实是扩展维度的一个事情。对，那其实这个有点像，也就是以前车是没有这个声音的反馈，那现在去做这个事情。对，它能够提示你说你到底操作是不是你想要做的这一步。那我觉得这个很重要的。是的。我可以一会儿上去给你复现一下这个声音。OK。所以你刚刚说要给我展示的是什么？这里就是一个刚才车机上面几个音效的一个简单的复现，就是那个挂档的声音。挂档的声音。这几乎一模一样。驻车的那个 P 档。有的味道。一点点回声。对吧？本身它用的这些元素都还是比较的基础的，比如说这个正弦波啊，然后做了一些简单调制，但是它把一些这个调制出来的不是很好听的声音给滤掉，就像我现在我也是做了这个处理嘛，就是如果这样的话就能够感觉清楚一点。对，但是可能你不会想要这么尖锐的声音，所以我们就稍微做一些温和化的处理。这样会觉得就是稍微润一点。对，设计就是体现在这种很小的点上面。OK， 就像我们刚才聊到的，音效其实能够体现一些作用在的。对，这个用音效来告诉你我们到底在做了什么事情嘛。然后不会像有些车机，可能它所有声音都是一个声音嘛。对，它可能反而不知道这个声音到底表达了什么意思。其实这也是一个化繁为简的一个事情。这就是，所以这个花了你几分钟时间做出来的？早上花了5分钟。原来只要需要5分钟是吧？对，并没有说你一定要用很复杂的声音去代表一个事物，有时候设计也会回归很简单的一个设计，主要是看你的想法。就像比如小米的 logo。对啊，就是其实所有设计师都能画出来这么一个，每一个设计师都能做。对，但是就为什么他是可以想出来这么一个方式？他给你的感觉肯定是有点不一样。OK， 这一下又升华了。如果是一个比较上世纪的一个声音，我听出来了。如果小米在90年代造一台车，那它的挂档的声音应该就是这个声音了。